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关心市政做回来，我是蔡小君。我们知道好的建筑与公共建设，除了要考虑到美学还有空间配置之外，还要兼顾结构还有使用安全，这样民众才能舒服的来使用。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就要带大家来看看我们基隆市政府在道路及养护工作上究竟有哪些突破性的发展呢？为您邀请到公务处的三位灵魂人物。首先为您介绍第一位是我们基隆市公务处的副处长黄义为黄副总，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副座好。第二位呢是我们公有建筑科科长廖俊玉，廖科长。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科长好。第三位呢是我们养护工程科科长简义哲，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简科好。接下来要带大家来看哦，我们基一信桥48小时不断电的拆除，这一个桥拆除让大家津津乐道，因为它不止打开了我们的天际线，更让大家感受到市府团队的工作效率。天桥呢，陪伴了基隆人大概50年左右的一个时间，那也是大家的历史记忆，那更是整个国门广场计划要开始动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阶段，以48小时不断电连续的一个拆除的动作，在这个礼拜一上班之前就会全部拆除完工，那届时大家可以看到整个市中心区又会有一番不一样的一个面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48小时不断电的拆除天桥计划，不只打开了我们的国门广场，更把交通的冲击降到了最低，看见了城市翻转的新风貌。现在我们就要请教我们的副座，要跟大家分享，其实拆除天桥有许多小故事呢。是，谢谢主持人。那也感谢今天基隆邀约来，让我们可以报告一下当初整个天桥拆除过程的一些历程哈。那其实我们这个天桥当初一开始要拆除的时候，我们当初的设计是用。其实要到3个礼拜5天，然后分3个礼拜去拆。那不过整个冲击其实是很大，所以后来在陆陆续续在做一些评估，我们终于决定用48小时的时间去把它处理完成。那最后也提早18个小时。那其实我们知道这个天桥要拆除，最重要的第一个最大的困难是我们其实公务处收到这个任务的时候，它并不是拆除一座天桥。刚刚市长的有提到。其实我们拆除的是基隆的一个共同的记忆，所以这件事情对公务处而言其实是非常大的挑战。那幸好最大的困难点就是市长亲自出马，他其实办了一系列的怀旧活动，让
这个不舍变成对基隆的一个期待。那在执行这整个工程的时候，也跟大家报告一下，大家可能会想说，哎，不过就是拆除一个天桥嘛，那到底有什么难的？其实回到刚刚的那个影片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在那个时候，第一个是圆环它还没有拆除，那第二个是在圆环上面其实有一个古迹，它一个日本时代的一个水池的古迹，所以它有很多的空间已经被限制住。那第三个是，其实我们中一路的天桥，它紧隔着国光客运的那一个临时站，中间是没有太大的空间可以让工程人员进去。那更重要的是，在中一路那一侧，它其实根本就是跟住户是连接在一起的，它早期设计的时候，甚至还有连通道是可以直接到二楼的住家里面，所以那个没有办法直接用大型的重机去进场去做处理。那再来就是我们在做天桥拆的时候，可能比较没有人会去思考到说，好，我们天桥拆下来要放在哪里？是要整个运走吗？还是要怎么运？可是它的长度跟体积那么大，光是要从中一路右转上孝二路，其实这件事情就非常的令我们工程单位非常的头痛。那所以最后才会发展出说，我们在原地找到一块地，然后做个破碎。那藉由那个时间点，趁机把整个中一路港西街还有孝四路的整个动线，趁那个机会把它调到目前的这个现况。所以中间有非常多的一个历程。好，那我这次也准备了一些资料来跟大家报告。这个其实大家都看得到的是，这个是我们一开始在市长在记者会的时候，其实是跟民众宣布的一个48小时拆除的一个图说，这个是第一阶段。好，那这个是第二阶段的时候，把道路都开通之后，然后其他的地方我们继续做我们的工程。那其实这个东西，因为大家都看过，可能还不知道这中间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过程，我再跟各位报告一下。好，其实我们工程在做模拟的时候，刚刚有报告，其实我们的工程非常的难处理，是因为工程内没有空间可以让我们去做非常大的运用。所以其实我们整个案件必须要每一辆车它在什么时间点，譬如说这边有我们那时候讨论过非常多的版本，在几点到几点的时候要先拆哪一垮的天桥，那在拆那一垮的时候，所有的车辆它在那个当下它必须要停在哪里，那人员要怎么样的管制，因为那下面还是可以有工作人员会通行的状态的时候，会有相关的大的危险性。所以我们那时候连每一个点位、每一辆车它要在哪个地方，我们都要去做配置。然后每一个时间点要把它确定好之后，那个时间点人要在哪里，我们全部都要有一个非常资通讯的模式去做处理。那第二张这个可能比较细一点，那这个就是工程图了。我们连每一辆工程车它的实际比例，我们都把它放到我们的图说上面。我常常跟我们伙伴说，这个图基本上以后会变成珍贵的那个史料文件，因为不会再有这一座桥，那也不会再有那样子的圆环，不会再有那样的空间去做这些东西。好，那我们就这样子做配置，然后跟处长那边去做报告。那处长那边确定也跟我们科长都讨论完之后，再去跟市长去做一个报告，那定案之后就决定采用这样子的模式，从这边第一垮一垮一垮这样子直接拆过去。那其实这边还有很多很细节的跟住户的部分，我们大概逐户跟住户去沟通，然后一户一户的确认完之后，其实我们在这边有做一些细致的人工的拆除的作业，都在那时候都是在看不到的时间点去做处理。好，那像这个也是，这个其实我跟同仁在讨论的时候，我们就说这个很像国安单位在做相关的那个安全防护的时候，哈，这个就是交通安全的时候，因为我们必须要让所有的车辆改道，所以其实这个是整个我们交通计划出来之后，在哪些地方要配置义交，哈，哪一些地方要配置那个交通改道措施，哈，这个是以整个市中心区为了拆天桥的情况之下，我们做出来的配置，哈，这整个基隆市为了这个拆天桥，哈，其实我们在事先做完这些牌面，然后上去。那上去之后，科长又亲自带着相关的人员，还有交通的单位的人员，还有警察单位的人员，我们一起去现场后确认完之后没有问题，然后再才能够继续去做执行。好，那像这个也是，这个是勘测图。
一般来说，对，这个就是主持人说的甘特图。然后一般甘特图通常都是指第一天要做什么，第二天要做什么。那跟各位民众报告的是，我们这个是第一个小时要做什么，第二个小时要做什么，第三个小时要做什么，哈，48个小时列出来。然后每一个小时要怎么样去接班，我待会都会做个报告。这个就是我们当天为了这48小时的工程，我们大概内部在管制的时候都用这个图说在做管制。好，那这一张也是刚刚提到的是每个小时要做什么。那我们为了所有的人员都要到定位，这个就有点类似像我们那种应变中心的一个概念，就是我们指挥官、处长，然后各组人员，然后要做什么事情，在每一个小时，其实我们大概都要做非常多的模拟。然后因为现在还好手机比较发达了，所以我们就直接是用手机的部分来做联系。所以这个我这个只是拿其中一张，其实我们那一天的工作手册大概是厚厚一本，因为最起码就有48页，每一个小时我们要做什么，所以这个大概就是比较看不到，那工程单位在这一块必须要去做一些努力的。那当然转化出来的就是只有民众发现说时间到的时候要怎么改道的这样的模式。那其实那时候我们是全处总动员，那不止如此，像警察局、交通单位他们其实当天也是陪着我们，就是连续两天这样，最后是用30个小时，就大家都在现场努力一起把这件事情完满圆满的达成任务。好，那像这个也是，我们连每一个小时的排班表都有出来。那这个就是像零点开始，谁负责值班，然后要做什么事情，我们大概都做了一个那个48小时的一个值班表。这个也都是当初就是工程细节都带到这边去做处理。是，所以可以看到我们的公务处真的很厉害，然后原本规划是3个礼拜。是。来拆这个天桥，没想到30个小时就全部拆除完毕，可以看到市府团队各处室合作的这个力量哦。那同样一样打开天际线的，还有就是我们这个历经17年一直被铁路分隔的基隆前站跟后站这两个区域，终于缝合起来，要带大家来回顾我们107年中一路贯通的通车典礼。17年，基隆市中一路贯通在日前完工，也正式通车，打通了市区的任督二脉，让中一路与中山一、中山二路两条全基隆最宽的道路连接在一起。现在用路人可以快速衔接中山一二路。中一路贯通之后，基隆火车站将不再有前后站之分，用路人可以省去绕道的困扰，直接前往中山一二路。伊啊，新站到尾后站变成路会无通哦，较不方便。啊，即摆来打通来就更加方便。市府举办的中一路通车典礼当天，也吸引不少民众前来见证历史的一刻，一同分享基隆蜕变的欢乐。好，我想今天非常的高兴，也非常感动啊。我们基隆的中山一二路以及中一路啊贯通的一个工程，今天完工来启用啊。未来我们基隆的火车站周边呢，将会被整合成一体哦，未来没有前站跟后站之分。崭新的中一路一共有6线道，解决交通拥塞的问题。5公尺宽的人行道则让行人走得舒适。未来的基隆将会成为崭新的国际港都。基隆已经改变，值得你期待，也值得你来看看。而将这个公共空间还给民众的呢，还有我们的中一路廊的改善计划。我们要请教我们的廖科哦，分享整个内港第一排全部通通打通，变成是人行环境还有人本空间的现况。谢谢主持人。那其实我们在天桥拆除之后，刚刚的一系列的影片，其实虽然拆到现在已经快过了一年，那其实我们看了还是有不时的感动在心里面。那其实以我们整个团队来讲，整个
这个天桥拆除之后，其实下一步要思考的就是怎么样把人行环境真正还给人民。好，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那个拆除前的一个状况。那拆除前就是天桥其实是占据我们在那个整个那个港都的一个空间，在视觉景观上其实是相当的有压迫感。那再加上周边的建筑物也是其实比较老旧的，那所以拆除之后反而把这些看起来像是缺点的东西今天就呈现出来。那所以我们其实在思考是说，把原本的天桥拆除之后要怎么样去针对那个人行环境的部分去做一个改善。所以我们就来思考，因为天桥拆掉之后最主要影响的就是从孝二路到孝四路，也就是从城隍庙一直到这个定享诊所，人享诊所这边，抱歉，对，在人享诊所这个地方就是整个的那个人行环境其实有很多的构造物的一个占据，所以我们就去做一个整理。那当然人行路廊的改善其实不是一个单纯的工程，因为我们看起来好像就是人行铺面的一个改善，让工程来去做一个那个把铺面把它做一个汰换。那其实我们在拆除的过程还有很多的东西要去做考量，譬如说我们会有一些地底下的管线或者在天上飞的线路，那我们也一并做整理。那但影响行人通行的还有很多的设施物，譬如说变电箱或者是一些花台等等的，那我们就针对这些地方其实都做那个一系列的思考来去做一个整并。那我这边大概也整理了一下一些那个我们整理之后的一个状况。那首先我们看到的这一个，其实在这个地方大概是在孝山路的地方，就是在孝山路跟那个城隍庙的这一段，大概我们看得到的就是有一些机车的占用然后电信箱的一个占用，其实很多都影响到那个行人的主要通行。那其实我们在整个都市的空间的营造，其实这是一个相当不利于人行的一个环境。所以我们在整理之后呢，这整个环境就把它打开了。那当然还是有少部分的这个机车的一个占用，然后那我们是希望是说真正要把那个人行环境还入于民的时候，那其实需要大家的共同努力。好，那再来就是有关人祥诊所到那个孝山路的这一段，我们其实原本也有一些花台，那这些花台其实它的空间占据了之后，其实整个人行环境如果当有人要交汇的时候，就其实就相当是有难度，然后所以我们也针对这样的一个地方来做一个整理。那打开之后的空间，那大家可以看得到，就大概是整个空间大概有将近一个3.9米左右的一个空间来去做一个通行。那其实整个看起来就是相当的干净舒爽。那当然除了这个以外，大家也那个民众方面也有做了一个相当程度的一个配合。那我用一个大图 来去做一个那个呈现，就是天桥拆除之后我们刚刚看到的原本这一张是比较老旧的一个建筑物，其实民众在私部门的部分也都配合，那整个从孝山路到人祥诊所的这一带大概整个门面都做了一个拉皮的动作，所以其实整个环境因为政府的努力民众的帮忙就整个空间看起来就是舒适了许多。那当然配合一些路口的部分，像以这个来讲是孝山路的一个路口，那孝山路这个路口其实在这个地方是没有一些无障碍的一个设置啦，那我们在针对这个空间也做了一个思考。那铺面改善完成之后，我们也在铺面上也有设置了一些导盲的一个设施，那这个部分是为了使所有的使用者包括有一些有障碍需求的等等的，这些包含无障碍坡道导盲的一个定位等等，最后衔接到那个行穿线，那整个一系列的设计就更利于那个民众做一个行走。那当然呢，最后我们在针对人行环境的部分，其实我们可以看得到，我们在市中心，因为其实市政府这边也有开发一些停车空间，那真的是建议就是说民众在使用上真的还是要考量到一个都市的行走的安全，所以才会有
类似这样的的状况，就是机车的违停，那占据人行道的这个部分。那我们是希望说公共环境建设完成之后呢，能够让把真正属于行人该使用的一个空间还给行人。那我们做完之后就像这个样子，那这个是在那个孝思路的这个路口，那配合着跨路的一个行穿，那我们也是有做一个导盲设施，像那有一个定位的一个功能，那让盲包能够借由他们的一些辅助的器具能够知道说哪边是可以安全行走的一个环境。好，那再来就是我们在从温莎堡就孝三路的这一段开始，过去本来是有一个那个国道客运 的或者是基隆客运等等的这个那个停等的一个需求，那现在也把这个停车空间也把它取消掉了，那未来的停车空间就是在城隍庙的这一带。那我们的整个空间打开以后也是相当的一个宽敞，那未来在民众在使用上就是不会有什么样的阻碍物、障碍物，甚至是有一些不利于行走或者是有碍安全的这个部分来去做一个使用。好，那除了刚刚的基础设施的一个建设以外，我们针对周边的软体大概也有做了一些改进，那包括我们在设置之前其实有许多的缆线附挂在墙面上，或者是说旧有的那个候车亭那个缆线这样飞来飞去的，我们也一并做一个清整，那把这些缆线借由我们人行道建置的时候把它埋在人行道的下方，那让缆线能够下地，那附挂在那个原有墙面上的也做一个整理，所以其实可以看得到我们能清除的我们大概都已经清除掉了，真的没有办法清除的我们还是做一个美化的一个工作。那大概人行道的部分是这个方面。哇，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公务处真的很用心他们从路障排除到清整缆线，把我们的人行道变得宽敞舒畅，而且重点还有导盲砖，把公共空间真正的还给民众。那从这方面大家可以再想想看，往前再走其实就是我们的地下道，那地下道常常被民众诟病因为它阴暗潮湿，然后甚至是下大雨的时候还会积水，但是基隆市政府拿出魄力，他们最近很受民众欢迎的就是他们把地下的空间变不一样，快看，干净明亮又充满科技感的空间，跟以前阴暗潮湿的环境相比，简直是两个世界。在花费近千万进行修缮后，基隆市中心区位于孝二路与忠义路这两处地下道华丽变身，让人宛如走进艺廊般。像阶梯两边的镂空钢板，就融入基隆语的元素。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一面墙它是一个钢板材质的墙，那再加上一个烤漆，那目前这个看起来有小三角形跟大三角形的几何图形一个堆叠，是隐喻的是在基隆市就是落雨的这个瞬间，然后一直到底下的一个那个这个堆叠的这个呈现，有点像把基隆这个雨的特色融入在地下道的墙面的设计。那再来就是看到这一面墙，这一面墙的部分大家看起来会有点像是石板，其实不是，它是一个那个仿石头的一个漆，我们这叫做那个仿石漆，这个漆面这摸起来的质感就看起来就像是有一个石板的效果在上面。天花板像闪电分布的照明灯饰，不但增加亮度，更充满工业设计感。我们是采取扩张网的方式来去做一个呈现，那这个为有什么好处，就是未来我们在内部需要维修的时候，我们这个是可以活动的，就是可以做一个移动，就可以做那个维修的工作。那再来就是那个扩张网的内部，我们有设置导水板，因为毕竟是地下一个地下道，那还是有可能会有渗水的这个风险存在，所以我们利用这个导水板将那个渗进来的水借由两侧去做一个导排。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的那个灯光的走向是有点走向一个像是闪电一个造型，那大概也是就是隐喻就是基隆的这个天空可能不时有一些闪电啊或者是下雨的等等的这个意象。那虽然我们把基隆的气候这个雨港都的一个特色把它带进这个地下道，
两旁墙面则舍弃过往市政广告灯箱的模式，改以简约风的透光雾面玻璃代替，给人宁静的感觉。墙面的部分，过去我们是采那个钢板，然后有一些广告的灯箱，那我们现在这一次的设计是把它采取比较简洁而且明亮的方式。那现在目前看到的这个是一个雾化的玻璃，那雾化的玻璃再从下面打一个间接照明的灯光上来，这样看起来就有点像说在基隆这边有时会有一个雾锁港都的这个意象。还有具流动感的地面则有防止湿滑、保护民众行走安全的效果。地下道的地坪是一个地砖，但是我们在经费有限的状况下，我们其实并没有把地砖拆除，那只是针对地坪的部分去做一个弹性水泥，做一个初步的防水，然后一个初步的整平。再来，我们是徒步这个 epoxy 就是所谓的环氧树脂，那采取粗面的防滑的这个效果。那现在看得到的这个地坪其实有一点点流动的效果，也是搭配刚刚从侧墙下来的一些雨落的痕迹，然后再有一点点部分的流动效果做一个呈现。那在民众在行走在地下道的这个时候，其实会很明显的感觉到跟过去有很大的不一样，就是防滑的效果。更重要的是，这些地下道设施都具有易于维护的特色。目前城隍庙这边的地下道已经大致完工，连接东岸停车场与爱山路的地下道则仍在赶工中，希望能在农历年前对外开放，让民众感受不一样的基隆地下道。地下道的改变真的让人眼睛为之一亮，而且民众的留言也非常的赞哦，都很踊跃。那当然就可以看到师傅团队的用心跟改进，把基隆市变得真的很不一样。我们要赶快来请教我们的廖客哦，来分享一下这个地下道改建的进度。啊，是，谢谢主持人好。那有关地下道的部分哦，其实我们先来回想一件事情哦。其实基隆哦的海平面哦，我们现在看得到的都是在地下道以上，也就是说，把它想成一个比较，可以去思考的是，我们有点想像走在那个海底隧道一样，那其实过去的这个地方大概也是以前的那个海岸线，那这是后来因为城市的发展现在有一个往外拓展的一个机会，那我们在思考地下道的这个状况，那早期可能比较多被诟病的是说，阴暗啊、潮湿啊，那脏乱啊，然后比较昏暗一点这样。那我们其实在思考这个地下道，因为在不管是东岸广场的这个地下道，就是爱山路这一个，或者是说在城隍庙萧二路的这个地下道，这两个点都大概是市中心相当重要的一个交通命脉。那这个地下道如果要去做一个大改造，也就是说假设我们构想是朝着说要去把它拆除重建的话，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那个可能比在市中心去做一个大型的一个工程哦，都可能都还要更可怕，所以我们就在想，好，在主体结构不改变的状况下，我们怎么样可以让地下道有一个华丽的变身哦？那这次哈，我们其实也蛮有一个这样一个好的机会哈，其实找到的设计师是在地的一个建筑师事务所哦。那这在地的建筑师事务所是中立建筑师事务所哈，它其实相当的有在地的一个情感在里面，而且对地方还有这个我们这个港都的一个特色也相当的了解。那当然他们也有搭配另外一位属于外地的一个建筑师，那有黄旭荣建筑师。那这个部分他们在整个整体构想的一个融合上，就引进了在地的一个思维，再加上一个新颖的一个观念跟潮流来整个设计在地下道里面。那所以刚刚看到的影片的部分大概做了初步的说明，那我这边就再针对刚刚的那些部分再做一个解释。那其实我们刚刚看得到从天地墙这三个部分我们都有去 做一个琢磨。那首先是天的部分，那天的部分因为过去的天花板所采用的是一个封闭型的一个 PC 板，那这个封闭型的 PC 板其实在我们在维护上是相当的不容易，因为地底下的状况包括那个主体结构的老旧啊、漏水等等，其实我们要去进行维修相当 不容易，所以才会造成说，过去在走在地下道的时候会有一个好像外面在下大雨，里面在下小雨的这个状况，到底是走在水帘洞还是怎么样啊？那所以我们把 PC 板把它拆掉之后，发现其实早期的设计也有设置导水板啊，就是说主体结构如果渗水的话，其实它应该是会往旁边渗的，可是我们打开之后发现它其实
比我们想的更严重，因为导水板都已经腐烂了。哦，对，所以我们这一次也把它打开之后，知道整个的效果之后，我们就是把它做一个更换。哦，那更换完之后，那我们也把在接缝的地方就是打上一个 silicone 做一个双重的一个防水。那这个部分就在天花板的部分，基本上的防水大概就已经可以把它导除了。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天花板的照明的部分，因为过去的 PC 板是其实它是没有任何的照明，然后我们都是灯光都是从侧边这样打出来，所以感觉在灯光上会比较不够。那所以这次的设计就是这边看得到的，我们有一个闪电天花，这个闪电天花就是我们在探讨这个案子的天花的一个设计，要跟港都的这个特色有什么方面可以去做一个融入。那想到的这个东西就是我们把天，既然是天花板的这个意象，就把基隆的天空把它带进来，那所以就做了一个有像闪电的一个造型。那闪电造型这个有什么好处呢？第一个是当然就是城市的意象导进来之后，那另外一个层面就是因为我的 天花板上就有照明，那这个照明又不单纯只是照明，它还有一点那个造型的一个空间，那所以整个天花那个地下道看起来就是相当的一个明亮。好，那天花板的部分结束之后，我们就看到墙面的地方，从天上打下来的雷之后，侧边就开始下雨，那所以我们会有一个碎形雨滴的这个造型的钢板。那这个钢板我们其实从上面看下来，它是一个三角形的一个堆叠，就是从落雨开始到最下面就是一个累积了，所以这样看起来好像从下小雨开始到地面就开始做一个累积，这是墙面的部分。那墙面我们还有另外一块，就是现在看得到的这张图，这个有点像是我们在基隆的一个窗户，那在玻璃上面看起来就是有些水滴啊，或者是有些雾气等等，所以我们也把这样的效果把它呈现在我们地下道的主要平面侧的这个墙面。那这个墙面的部分就是属于一个雾化的玻璃，然后透过渐渐照明的照射之后，看起来就像一个好像是雾锁港都的这个感觉在里面。那再来水滴下来到了地面上之后，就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好，从侧边水滴下来到地面上的时候，我们就去采取一个那个刚刚讲的防滑的一个涂布，就是用环氧树脂然后加粗砂的这个效果来做一个涂布。那滴下来之后就开始有一点点流动的效果，所以我们刚刚照那个影片上可以看得到的。那其实在地坪的这个部分，我们并没有大动干戈去把原有的地砖去把它做敲除，因为原有的地砖我们在试过几年，也拜托环保局这边帮我们做一个清洁，那但是清洁的效果都不好，因为已经太使用的太久了，对，年限已经非常的久，所以其实有些脏污的颜色都已经卡在上面，所以我们就是针对这个地坪，我们把缺砖的地方用这个弹性水泥去把它做补齐，那整个地坪去做一个整坪，那整坪之后上面再覆盖一个那个环氧树脂，那这个部分也达到那个防滑的效果，那也有一个就是耐久的一个使用。那未来长期我们如果在养护方面，其实只要把上面清洁干净，我再涂布一层上去那个环氧树脂上去，这样就可以了。那这个在整个那个地下道的使用的生命周期上，我们大概就会有一个比较好的养护的一个作业。那再来，我们就是看看说当初的状况跟我们改善之后的。那过去因为在那个地下道的部分其实看起来就是比较阴阴暗暗一点，那再来就是我们的尺度的部分其实是原结构，所以其实就没有去做比较大的改变，倒是在那个高度的地方，原有的城隍庙的这个地下道它高度只有192公分左右。那我们整个把它的原本的天花拆掉之后，那我们有稍微垫高，已经也垫高到了极限，大概 会呈现一个197公分左右，那所以效果在跟过去比起来是有比较好一些。那整个完成之后的一个状况大家看得到就是比较明亮，那有一点设计感在里面。那出入口的地方，因为在出口这边其实就是一个比较老旧的一个状况，那我们针对这些那老旧或者是说比较单调的地方，那做了就是刚有提到的一个
造型钢板的一个设计，哈，就碎形的雨滴，然后从那个天花的一个闪电，哈，从出入口就开始做一个设置，好，那大概是这样。那我们在东岸广场的这一个地下道，哈，其实状况就比那个城隍庙这个来的差一点，那更差，它的对它的范围也比较大，哈，所以我们其实拆掉之后发现它原有的导水板，哈，就是刚有提到的说都已经腐烂掉了，甚至是骨架也已经断裂破损等等的，好，所以我们透过这一次的机会一并做修缮。那过去在东岸，哈，有几次是因为可能下雨，哈，那也有一个积水的状况，那我们也透过这次机会增设了两台的自动的抽排水的一个 pump， 哈，就去做一个导排水的一个功能，哈，那我们未来预期，然后在接下来的使用上，就大概不会有这样的问题，因为主要的水都已经倒掉了，那我们又增设了一个那个抽排水的一个设备，那其实算是买了一个双重保险，那大概做这样的说明。是，可以看到公务处这一次争取到的经费，1000万，对不对？其实实际上是大概800多万，八百多万，对，然后两座地下道，是，就近千万，他们做了最基本的那个先把我们的地下道给顾好，就是更换这个导水板就不会积水，不会淹水，然后下大雨的时候里面也不会滴水。那另外呢，我觉得很厉害的地方就是他们拉大空间，他们把地下道加高了，让人民走的时候可以更有空间感，更舒适。那还有加强了照明，让亮度变亮，最后呢还加了防滑设备。那最后的养护工程也做得通通都想到了，以后未来接手的单位也会在防护在养护方面会做得非常好。那可以看到地下道有不一样的华丽变身之后，要带大家继续来看的是我们的人行空间的环境空间的亮点哦。我们的中正路与信思路的人行环境空间也是市府着力再生的一大亮点。我们从105年起就推了这个市港飙升的再生计划，飙杆的再生计划，然后把山海城整个串联起来。我们要赶快来请教副座，跟大家分享一下中正路与信士路的人行环境空间究竟是怎么样来规划去进行。是，好，那谢谢主持人，那我大概报告一下，因为公务处的部分基本上还是主要是人行环境跟车行环境这两个部分是我们工作上的主要业务。那我针对东岸的部分大概也顺便报告一下整个中正路跟信士路这个区块大概有什么样的一些大型的计划在处理。那其实第一个当然大家就可以看到东山东市的一个港公司，他们现在这个案子都已经完成了，那现在就陆陆续续在等后面的一个营运。那我当然还是要特别提一下啦，像我们最近公务处中正高架的部分也都已经完工了，陆陆续续在做收尾的作业，那这个部分也开始民众也有一些好评出来，因为毕竟以前大家常常会那个说如果你搭客运然后开始的话就知道回基隆，但是现在不会，因为不管你是搭2088还是1579，我们的中正高架绝对非常的一个平顺舒适。那再来就是在市中心区包含中正路、11路跟12路的道路的部分，基本上公务处这边也都已经完成了一个改善作业。那待会我们那个检科长的部分就会开始针对，因为在我们市政府在中正公园，就是希望之丘这边，这个树梯基本上也陆陆续续都大家都可以看得到它一个非常漂亮的雏形出来。那至于怎么到树梯这边，其实我们在中正路跟信士路的人行空间的打通是非常重要的一环，因为它可以让不管是游轮客或者是来基隆的旅客从停车之后，或者是他搭客运来之后，他要更快速的上我们的希望之丘的话要怎么走。所以公务处这边在信士路大概做了一个人行道的一个拓宽的一个工程，这个算是新建制出来。那在中正路的部分则是运用那个骑楼整平的模式来做一个连接，让它可以从市中心区那逐步沿着港边这边走，走到信士路这边，那是一个非常通顺那完整的一个接阔的一个人行环境。对，所以可以看到我们的中正路跟信思路未来就是观光客非常喜欢的地方，因为走过去就非常的方便，可以连接到我们的树梯。是，好，那再来就是针对信思路，待会我们那个检科长他会讲现况。那这个是当初整个设计单位在设计完之后，信思路其实信思路它
在之前是一个非常普通的一个街道的概念，它就是两个车道，然后大家就是要走在路旁边，或者是因为它旁边还有停车位，没有人行道。对，那大家虽然基隆很习惯，但是大家其实开始尝试希望要有非常大的一些改变进来，所以这个是当初市府在设计的时候，我们在这样子的一个尺度内，大概还是希望相关的人行环境跟绿化的部分都能够开始引进，这个是规划。那实际执行面的部分，我们的检科长会继续做说明。那我们又赶快把时间交给检科了。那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其实基隆是一个很早期就开发的一个城市，那我们的都市计划道路大概市中心的部分，大概大部分的道路都大概在11公尺左右宽。那其实它的大家朋友看听观众朋友听起来11公尺好像是很宽，其实在道路的设计而言，它是相对是比较算中小型的。那我们想看看一个车道3.5公尺宽，那要两个车道就3.7公尺了，那加上旁边的停车格或者是我们一些设施物的话，其实人行的空间是非常非常狭小的，几乎是没有。那所以在信士路的部分，我们早期在设计的时候，就像刚刚跟各位朋友观众朋友报告的，车道部分只有3.5公尺宽，那两侧就是已经都是停车格了。那其实在人行空间上行走上是相当不容易的，所以大部分的在基隆在市中心可能很多地方都是走骑楼，以骑楼为主。那我们在这一次的改造过程当中，我们不是只有做人行道而已，我们是把骑楼跟人行道一起重新配置。那怎么配置呢？那我们把车道去做一个调整，调成3公尺宽，两侧的人行那汽车空间都只有3公尺宽，那我们把旁边两侧的停车空间跟我们人行道让出来。那我们在新建的过程当中，我们也把我们的电杆做一个下地的动作，电杆下地把空间让出来，那这边就会有人行空间，就整个其实就可以畅通了。那这是我们完成的一个示意图。那很观众朋友可能会询问说，那车道缩减了，可是好像对行车比较不顺畅。那其实要跟各位观众朋友刚好利用这个机会跟大家这边做一个宣导，其实我们慢慢的第一个慢慢的是以人本为一个改善空间的城市，那不是以车本，是人车共行。那而且人的意识其实慢慢的抬头，那把车道从3.5公尺缩成3公尺，缩了大概50公分宽的宽度，其实它有一个好处，就是可以让行车的速度会降慢，这是有研究的。那我们也参考交通部的研究，我们把车道的宽度缩减，好像调和街是第一个，那信士路也是第二条。那我们车道的宽度缩减之后，其实行车的速度就会降慢，保障我们行人的通行安全，也保障汽车通行的安全。所以在信士路这个规划案当中，我们第一个，我们把车道的宽度做一个缩减，把人行空间让出来。那这是我们大概第一个设计。那所以施工过程当中，我们包含台电的下地那些，我们都是配合在做。那第二个呢，我们是把行穿做一个退缩，那就是把空间把原本很靠近路口的往后退，这是我们的义义路，这是我们的信士路。我们把行穿做一个退缩的动作。那大概有两个好处，第一个退缩之后，让车子在转的过程当中可以先看到人，看到人之后再转弯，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我们把人行的空间的行穿的距离缩短，我们在这个案件大概我们缩短了2公尺。那有什么好处呢？人走在道路上的空间就省了20%的时间。比方说一个民众可能过这个路口要15秒，本来要15秒，我们把行穿的做一个退缩的动作之后，他走过去只要12秒，就是在道路马路如虎口，只要在这个路上的时候，大概只剩12秒的时间，那避免它有一个增加上在道路上行走上的危险。那另外一个就是因为我们有做一个行穿退缩，我们把车的行走的距离，我们在设计的过程当中，我们都一并的考虑，我们把就希望在信士路的这个案件慢慢推展出来。把市中心的道路去做一个建制，那这个是大概是人行环境的人行道的部分。那我们除了做人行道以外，我们另外有做一个骑楼整平的计划。那可能观众朋友比较
利用这次机会再做一个宣导，七楼其实是属于私权的，是属于私人的。那公家单位有机会帮忙民众这边做一个整建的时候，也希望民众来做一个同意。那像这个是我们在中正路信思路的旁边，哦，这边是信山路旁边，中正路信山路的这个转角的地方。那早期这边就是高高低低，哦，那高高低低，那我们取得民众同意之后，我们把这边人行环境去做一个改善，打平。那这个骑楼这个地砖也是防滑的，比原本的地砖更防滑。那斜坡道的地方我们也会做一个改善。那这个也是，那这是一个有一间面店的门口，那本来地砖是比较不好的，那我们把它做成防滑地砖之后，其实老板生意还更好、真的空间变好大哦。对啊，空间变浪出来之后，重点是还防滑，对，然后有无障碍坡道。有老板谢谢你。对，做完之后，做了之后，其实我们这边大概一开始做的时候，有大概七户左右，一开始是不同意的。哦，那真的，对，不同意的。做完之后，我们把旁边做完之后，其实他们愿意同意，马上就同意了。对，他们马上就同意了。对，那像这个就是一开始的一个斜坡道。哦，那这是私权啊，所以这个斜坡道其实不是很好。那有一个阶梯，那我们重新做一个改善，把这个空间让出来。对。那这边也是刚好就是，其实有时候我们在做的时候，就像刚刚跟民众报告，跟观众朋友报告，一开始做，其实民众会很担心，因为做这个第一个他不知道要做多久，影响他多久，那做完的成效怎么样，他们也不晓得。那其实我们就是利用这个机会来跟各位观众朋友宣导，我们一般在做这个时候，大概5到7天，一个接扩大概5到7天就可以完成了，就是从我进场打除啊、载运、灌水泥，一个礼拜内，对。然后到贴瓷砖，一个礼拜内就大概就可以把这个东西完成。那如果未来有机会的话，是否会在陆陆续续推骑楼整平的计划？那也希望民众这边多多支持。那有机会的话，就是能够取得我们的取得提供同意，让市政府这边再持续做一些骑楼整平的改善。对，那这个大概就是我们在信思路中正路口做的一个改善工程。那希望就是能够串联到中正路，串联到我们树梯，那把人行环境整个做建置出来，空间让出来，是，那就可以增加基隆更不一样的亮点，那观光人潮也会更多了。那当然除了这个之外啊，其实过年快到了才买嘛，那我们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的中山桥，中山桥的围篱暂时退缩，要恢复爱一路的道路畅通，你快看看。在袁金指挥下，七机车绕过工区直行。这里是基隆市爱一路，从12月24号起，配合中山桥改建进行基桩工程。中山桥爱一路侧车道缩减，超过一半的路面都围起围篱施工，驾驶人只能以 S 型曲线通行，车辆一多容易涌塞。基隆市政府方面特别呼吁驾驶人提早改道行驶。中国中山桥的改建工程，目前在做中山桥的改建工程的计划当中后。那目前现阶段从12月24号起，我们把中山路的爱一路侧进行一个交通维持的布设的作业。那最主要的目的就是做我们中山路爱一侧的桥梁的基础工程基桩工程作业。那因为它的占用到道路面积是比较大的，所以在12月24号起到1月24号之间请往来利用爱一路往来成功路桥、成功路方向的车型好部分，尽量以替代道路，就是我们的孝二路去做一个改道作业。不过，因为一个月后就要过年了，为了避免影响市民采买年货，1月20号以后，中山桥两侧道路将暂时不会有工程进行。那在1月20号之前，我们大概会把整个在中山路侧的基础工程完成，那以后因应后续的采买的年潮，所以在农历年之间，我们大概在爱一路、中二、中山桥周边就不会做一个施工的作业，那避免影响我们年节的采买车潮人潮。那在农历年以后，我们才会接续的进行我们中二桥跟中山桥的改建作业。基隆市政府方面也提醒，由爱山人士路欲经爱一路往成功路桥的驾驶人。由于现场仅开放机车通行，呼吁汽车驾驶人从爱山路左转仁二路，再左转教二路。另外，爱一路为全时段禁止大货车通行路段，请大货车或大客车不要擅闯这个路段，以免无法通行。
这就是我们的中山桥工程。之前呢，因为它围起来，大家都觉得非常的不方便。但是因为目前的进度是还算 OK， 对不对？所以呢，就让大家方便采买，所以就先打通。我们要赶快来问一下我们的简科哦，这到底是什么样的工程？是。那诚如我们刚刚主持人介绍了，其实中二中山桥，那尤其是中山桥，在去年5月28封桥之后，就开始在做我们的施工的前置作业。那民众常常问说，那段期间到底市政府在做了哪些事情？其实我们做了很多事情，蛮多的事情哦。第一个就是我们在，因为我要挖基础的位置，其实下面是有管线的，是有管线的。那我们花了很多时间跟管线单位这边做一个沟通，那也把让它能够顺利的迁移。那尤其是中油跟中华电信，那其实它在那个混凝土路面下面是有很多管线，那包含中华电信它就有24支管，哇！然后油是一支300的大管，那其实管径是相当大，所以在去年5月28决标以后，那工程在决标以后，我们就大概在做管线迁移。那另外就是钢构的前置作业，其实我们还没有动工之前，我们钢构已经在钢构厂在预制了。那所以我们后面的工程才能相当顺利。那包含还有我们交通维持计划的审查。那另外就是我们现场跟民众，跟尤其是我们那个地方是营运的地方，我们工作的地方是一个看妈店营业相当繁荣的地方，所以在沟通协调我们也花了相当大的功夫。那沟通协调完了之后，才能够在去年12月1号开始顺利的施工。那这边要再做第二个宣导，就是我们目前在是做中山桥的部分。那跟各位报告一下，好，这就是我们中山桥爱意路侧。那一般的可能第一个不知道，民众可能不知道这边是一座，就是我们的中山桥，这边中山桥。那一般的人可能以为这桥是在这边而已，哦，河道是在这边而已。那其实它不止，我们的河道是到这个地方。哇！它占了一个车道，超过一个车道是河道。那我们在做桥梁的时候，又必须做基础，所以其实我基础又后退了快2公尺的范围，是包含围篱。所以其实爱一路上面其实几乎。大家看到民众看到这边，它其实已经占满我们的整个道路了，所以施工过程当中相当困难。它本来我们在市府在原本的规划是要这边要全路幅的封路施工，但是因为考量这边实在是交通是非常繁忙的地方，所以我们做一个改变，市府这边做一个改变，我们把改变成一个 S 型的车道。那另外就是因为其实我们做到现在，其实以前置作业第一阶段的业务第一阶段的工程其实差不多了。那因为目前的年节也差不多快了，就是我们农历的中国人最在意的就是农历过年时间也差不多快到了，所以我们希望在这个地方能够把道路先让出来，因为包含我们的仁爱市场、看妈店，其实在这边的营业相当多的人车潮会在过年前，会有一些人车潮的部分，所以我们预计我们第一阶段目前已经差不多完成，那在大概在这个礼拜的时间，我们会把这个围篱去做一个退缩，把路面整平，让整个路面开放给一般的车子走，给一般车子走，那这个也是从另外一个方面。另外一个方向拍过来的，那车子的部分就是变成一个 S 型的通行。那比较不顺畅，但是我们是尽量把位置让出来给民众这边通行。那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示意图了，这是刚刚给民众看的。我们的桥梁的位置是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那其实车的通行其实是很不容易的，所以我们留了一个 S 型的车道，让民众。现阶段通行，那在这个礼拜的时候，我们大概会把围篱做一个退缩，把整条路让出来。那这个是孝义路侧。那最重要的事情要跟各位报告的就是，我们现阶段虽然把围篱退缩，准备要在这礼拜把围篱退缩，路面让出来，但是在农历年后，我们会进行中二跟中山桥两座桥梁要同时进行改建。那改建过程当中。一样会有一个 S 型的车道让民众这边通行，那也是呼吁民众就是尽量改道，不要行经中二、中山桥或者是爱一路、孝一路，尽量以替代道路为优先。那如果真的不得已需要行经我们爱一路或孝一路的话，也麻烦就是要配合我们的义交指挥，小心慢行。那在2月7号之后就会开始在做中二、中山桥的改建，那工期预计在今年的10月17号之前就可以完成。所以这边做一个跟各位大家做一个报告宣导。
是，所以十月十七号之前，我们就可以有很棒的中二中山桥的完整工程。那养护计划其实一直以来是市政府的一大重点项目，因为这个跟民众用路的安全性是息息相关。那我们剩下最后三分钟，要请议者简科来跟大家介绍今年度的重点养护项目。好，跟各位报告一下，今年大概在上半年的部分，我们大概是以市中心陈柏周边的几个展区的道路为第一优先。好，那包含在仁爱区的部分是我们的中二中山路，好，中二中山路，那以及我们的港西街、爱一路、南荣路为第一优先。这个大概是上半年的时候，大概会针对这几条路段，好，这是仁爱区的部分。那另外，中正区的部分会做祥丰街、中正路、那平一路的道路改善。那这些在改善过程当中，我们借用市府这边在比较有别于以往，我们除了做道路管控，因为除了做道路施工以外，我们增加了道路管制的管制作为。那早期大概是只有我们科里面的层级在做一个管制，那其实现在管线汇报的部分我们也做一个管制，就是施工之前我们要先确认各管线单位还没有在做挖掘，这部分我们以前有做，现在是更强力的在做相关的执行。那这是施工之前做一个确认，那在管线汇报当中去做一个管制。那第二个就是核发路政的层级的部分，我们也提高了，除了承办同仁科长这边做审查之外，我们也把审查的层级再提高一层级，到处里面去做一个复核。那这样子就是三重管控，避免有重复挖掘的这种情形发生，那就加强管控，避免重复挖掘。那所以这个大概是我们基隆市政府上半年度大概针对市中心的部分去做一些改善。那下半年度还有后面续的计划会再陆陆续续执行跟那有机会再跟民众这边做一个报告。对，那刚好利用一点时间跟民众这边宣导一下，就是其实管线地下管线是相当复杂的，那像祥丰街而立，我们在做的一个祥丰街道路为例，这个是两边车道，这个是进市区，这个是往海洋大学方向，这个是往市区的方向，那其实车道只有4.5公尺宽，那这个是我的管线的位置，这是路面，车子是在这边走，那其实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4.5公尺宽的道路里面其实管线密密麻麻，那很多管线都是早期建制的，比较浅埋，所以在施工过程当中其实是相当困难。那相当困难的状况下，我们要做一个重新的建制，其实我们要花一些功夫。所以我们在像这条路，我们在做管线迁移的时候，我们做了32个试挖点，我们了解到我们所有道路的管线的配置，就是刚刚那张图，我们了解到它的管线的位置之后，我们重新结合各单位，重新一起施工。那我们把整个道路的空间，那重新做一个配置。那这边就是刚刚的路面，我们把这原本的1.2公尺左右的空间，把它整个让出来。主要的管线都会降到我们1.2米以下，那这样子对我们整个路的基础会比较好。主要管线都降到下来，包括像我们自来水、油管，那个那个电力、电信的部分，我们也在这一次的过程当中去做一个整合。当然，这个真的花了市政府蛮多的功夫的，就是管线单位虽然是管线单位做，但是我们也协助这边再做一个整合，包含前置作业就花了快2年的时间，跟后续将近1年多的施工，那所以花了蛮多时间来做这部分的整合。那未来的道路，我们也会利用这种模式，做一个逐一的去做整合，那统一施工的模式来做一个改善。是，我们到时候再邀请公务处再来上我们的节目，跟我们详细解释哦。今天非常谢谢三位来宾，也谢谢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让我们看到更美好的生活。我们下次见哦，拜拜。